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白品机车资讯网》，我是小三。全新 Gogoro Delight， 上礼拜呢，我们在发表会现场已经做了这台车的基本介绍，跟它一些资讯的分享。不过，当我回家再重新去确认一些资料之后，我发现呢、其实当天包含我们的影片以及官方Gogoro 在发表会现场有一些资讯它是没有说的，甚至我觉得这些没有说的资讯呢，不能说是忘记了，而是刻意遗漏的哦。为什么？因为其实目前新款的 Gogoro Delight 它有分两个版本，一个就是我们当时所介绍的标准版的全新 Gogoro Delight 哦，这是它的车名。再来就是它有一个版本是比较去除掉一些进阶配备的哦，叫做全新 Gogoro Delight Basic。那这两者其实你可以想象是标准版跟平民版的差别。可是让我很在意的点是，当天在发表会上啊，其实他们所公布的补助后的价钱6万多块，这个价钱呢是 Basic 的版本，就是比较低阶的版本。甚至当时我们把它的补助就是你6万多块加上补助款还原之后89980这个价钱，它其实是比较低阶的 Basic 版本。那标准版就是他在现场介绍了很多有这个抗菌把手啦，有这个铝合金的支架等等，那一个是它的标准版，那一个的版本的价钱是95980元，其实差了6000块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待会我们在最后的时候，我们来好好讨论一下，到底 Gogoro 这一次为什么要用这样的策略，又或者是说，这么长期以来，为什么很多人明明 Gogoro 的车子不错哦，大家会对它这么有意见，这么不喜欢这个品牌哦？这个我们最后呢来分享一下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因为今天我们做实际的试驾，我们现在在台南呢，因为他们今天有一个新的旗舰店的展开哦，除了来邀请我们看一下未来 Gogoro 它比较大型的店面，它除了原本贩售的车辆啊、维修等等之外，它也会有一些主题性的设置哦。这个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稍微官网去看，他们有不一样的主题、不一样的风格。那重点是透过这个新的旗舰店的开幕，他们也邀请我们来台南呢进行一天的试驾哦。所以今天我骑到它，有用到它，我们就来分享一下，到底未来如果你要买车的话，全新 Gogoro Delight 适不适合你买，然后它有哪些特殊的配备哦。首先，灯具。LED 头灯这个基本上 Gogoro 的系列都是这样，没有错。那他们这次有特别强调，为了让你在市区在晚上使用的时候呢，可以更安心看得更清楚，所以全新 Gogoro Delight 它所使用的是 Class D 的等级的 LED 头灯。但是如果你买的是 Basic 版本平民版，你是 Class C 是比较次一阶的，这个部分他们在发表会上没有说得很清楚。但是如果你要买贵一点的版本，你才会有更亮的头灯。再来，这个平常我们很容易忽略的镀铬的 bling bling 的后照镜，不好意思，这个也是标准版才有，如果是 basic 版本是没有的。然后在发表会上特别主打的抗菌把手哦，现在疫情期间，不管你是去换电啊，或者说你可能会拿到接触到一些东西之后，你怕你的手把上残留细菌，它有一个抗菌的功能，这个也是标准版才有， basic 版本没有。好，然后这个缓冲护垫基本上全系列都有没有问题，只是今天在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当天在会场会担心说，这个材质啊，在太阳持续的晒，又下雨，在外面这样子风吹雨淋的，感觉上它材质很容易就会变得黏黏的哈。这个部分我还是担心的。但今天我发现另外一个问题是，因为它已经有在外面跑过了哦。昨天有一批媒体试驾，今天我们来试驾。其实你会发现它这样按起来感觉，因为它里面是蜂巢式的设计，它是希望说，因为有些女生哦，她可能穿裙子骑车，又或者身高比较矮，她会往前坐。那往前坐脚其实就会碰到，所以他用这个护垫来让你的触感变得比较好一点，也安全一点。可是为了达到这个效果，你看近距离来看的话，这种浮动的感觉，我觉得它会让它的质感没有那么的好，还加上我们刚刚所说它可能长时间之后会裂化，这是我所担忧的。然后另外一个是今天我们拿的车其实实际骑乘时间并不长，可是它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也没有特别去撞它哦，它现在已经小亏了，这当然应该直接装回去就好了。但如果你专为女生设计，你会希望每天在这边搞这个东西吗？好，然后再来这个发表之后很多人有意见，我有特别去测试，因为他是希望说我这边有个护垫，但有时候我们会需要手摇饮，我们要放我的咖啡杯等等，这个放得进去没有错。但很多人就说这个是不是胫骨破坏器，这个上下车的时候会不会碰到。那今天在现场呢，这个专案的人员有示范说其实不会。那我个人也试一下，我今天全程是把它打开的，骑过来这20-30分钟里面，我是把它打开了。说真的，我如果这样子单纯的上下车，真不会碰到。紧急刹车的时候，因为像我们正常骑乘的话，如果我要紧急刹车，我的脚一定会摆好，我要让身体可以同时去作动，去对抗这个往前移的重心，其实不会去碰到。
但是如果依照 Gogoro 的设计，这个为女生所开发的车款，他们这样设计理念的话，你今天如果全程我都是往前贴，因为我穿窄裙嘛，往前贴我本来就会碰着，那这个时候我要往下的时候，从这个角度来看好了，我本来就是这样子贴着骑，我上下车的时候其实就会碰到，就没有那么好了。再加上啊，这个放咖啡杯什么可以，但是如果今天我放的是保特瓶呢，它没有办法放啊。这个东西就是他们当初在讲哦，因为在发表会上他有特别提到说，很多是考量到日常使用的需求，女生所需要的功能把它加进去。但是我们也知道，今天我如果要使用车了，我为什么要前置物空间？我不见得是要放很大的东西，但是有时候我随手的饮料瓶就往里面丢，我停车场的小卡片我就往里面丢，甚至我今天只是要去路口买个东西，我的钱包可能就暂时放在这边，但是这个完全没有办法放。好，然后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这个 basic 版本也没有，你要买95,980的那个版本才有，你花89,980是没有这个的哦。OK， 好，那在发表会上呢，我们也有说到哦，这一次整个发表会的现场展示的车辆，不管是舞台上或是舞台下的，它所提供的都是装了很多选购配备的车款，所以你会发现每一台都长得不太一样。那今天这个试驾会，我们也特别拜托请求他们借我们一台，能不能是我买了我不加任何钱，就是我要标准版，它到底会长什么样子？就他们借我们一台，几乎跟全原厂一模一样，但还是有一个这个挂钩是选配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到底给我们一辆试驾，因为你又不是送给我，就是短短一天试驾，你给我一台全原厂有多困难，我不清楚，但我们已经尽可能借到一个就是跟原厂实际上差不多的车哈，这个是选配。如果你是完全不花额外的钱的话，大概就是一个简单的挂钩。OK， 那当然这个其实算是 Gogoro 它这几年主打的一个特点，就是由原厂所推出的精品，不管你是要让你的车变得更实用，或是各有个人特色更不一样，原厂就这么多的精品可以去做选购哦。那这个理论上是好的，但实际上你就是要多花钱。OK， 好，但是有一个东西呢，不用多花钱。好，我们先来发动车辆。它这次感应的位置呢是在侧边。那当我今天发动车辆，因为它说的是为了女生嘛，那有些女生最怕是什么？我牵车的时候麻烦哦，不管是停好车要倒退出来，又或者是我现在要稍微往前牵，所以它有两个方法可以让你比较轻松一点。好，首先第一个就是大家都知道 Gogoro 都有的倒车功能。好，这一颗键按下去之后，左边这一颗键按下去之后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后退了。那再来就是，当我现在车辆发动的情况之下，我把左边的方向灯按住哦，然后这边我现在轻转一下油门。好，接下来我可以用左手的按键，方向灯这个按键呢，来让它做一个辅助的推行哦。那这个省力的推车，其实老实讲啊，你在实际使用，我觉得没有那么好用，因为你在推，你还是要注意。我觉得自己多花一点力气往前走就好了。它比较像是一个噱头，真的要好用的话，还是倒退比较好用。但重点是，各位，这个部分版本，不管是 basic 版本或是标准版都有，这是一件好事，你不用再多花钱了。然后另外有一个也是两个版本都有，就是它的省力驻车中柱，其实这个对女生来讲真的非常重要。男生有时候只要你基本上啦，你的力气是一般的力气，平常有在运动，你两边脚架要踩的时候，它都有同时踏地。男生没有踩不起来车，但是有一些女生她真的会觉得车太重而因此架不起来。那有这个省力中柱的设计呢，对大家来说都会比较方便一点。然后两个版本都不用你额外加钱，通通都有。好，但是如果你想要这个 bling bling 的这个后扶手，你是要镀铬材质的，不好意思，标准版才有。好，在它熄火之前，开一下椅垫。椅垫呢，底下的车厢空间哦。标准的1/4安全帽、复古帽一定放得下去，好，但并没有到特别的大。那这一次在介绍的时候呢，官方也有特别讲，我们呢有这个香氛组，打开之后香香的，那这个用完你还可以就是另外加钱再去把它换掉。然后有这个面积非常大的 LED 的照明灯，那这个其实我觉得蛮好用的，因为以前有一些车款它没有，或者说它有，但就是小小的一颗，其实也没有看得那么清楚。虽然车厢里面本来就是稍微有照明就好，不用到每一个角落都看得非常的仔细啊，但是现在有一个这么大的 LED 的车厢灯呢，我觉得是很棒的。只是不好意思，如果你选的是 basic 版本，这两个都没有，不管是香氛组或是 LED 灯具呢，这个都是要95,980的标准版才会有的。好，
那上述呢就是一些细节上的差异啊，基本上这两台车就是在配备部分有差，它的马达哦，它的行驶起来的动力表现各方面其实是一样的，也都是使用皮带传动。那比较特别是它这次所搭载的马达哦，是7000瓦的哦。那以 Gogoro 来讲，这个是比 Viva Mix 还要再大一点的哦。Viva Mix 的话它是6000瓦，那这个是7000瓦。所以以动力，今天我们骑乘来说，虽然我在市区的时候不会把速度拉得特别的快，可是以这个原厂所配给我们的，它有搭配 Sport 方案，然后正常的骑行来讲，它就跟我们一般骑 15cc 等级车款是一样的哦，从绿灯之后骑不出去，不管今天是车比较多，你希望赶快到前面去，不要被卡在车阵里面，又或者是我今天有时候过了弯，哎，油门再补下去，那个瞬间的加速衔接感都是很棒的。这个也是一直来为什么这么多年来台湾一直持续有在推电动车，可是到了 Gogoro 出现了以后，大家对于电动车的接受度才可以变得这么高，因为它的加速感受就是很棒很直接。不管今天你是喜不喜欢骑车的人，你骑到一台没有震动，加速很快，操控起来很轻巧，而且这一次他们又特别强调它有一个729mm 超低坐高这样的设定，我觉得大部分的人骑到它哦，都会觉得这是一台很有趣很轻松很好上手的车哦。这个部分我觉得在本质上全新 Gogoro D-Line 呢它是做得好的，而且有一个我们以前常爱讲的，不知道为什么之前的 Gogoro 啊，这个前置脚空间哦都会有一点弧度，你摆上了你会觉得怎么脚怎么放都不对哦。但这一次就跟之前的 Viva Mix 一样，它有再做一点调整，它变得比较平了，所以整个骑乘的感受上我觉得是好的。如果真的要挑在骑的这个感受上比较不好，就是它的椅垫配置哦，不管是形状又或者是它的材质，其实还是很容易在骑的时候就慢慢的往前慢慢的往前哦，它会让你很自然的去运用到它这个缓冲事件啊，虽然我不是很喜欢，但这边也顺便讲一下啦，其实我们正常在骑车的时候不要太刻意往前坐，我知道有些女生因为坐高的关系她必须要往前，但是当我们上车之后，你最好还是让自己保持在一个中立的状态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当我今天要做紧急刹车或加减速的时候，我的脚其实它是可以去跟踏板去做一个摩擦，去做一个抵触，那这样子我在加减速之间会更稳定，我也比较好操控车辆。那我今天所有重量都往前的时候，你又不是越野车，你的配重会跑掉，而且当我今天遇到一些坑洞的时候，这样撞击其实都会不舒服。所以不管你有没有这个装饰件，正常骑车的时候我们选择正确的方法，正确的思维去骑车，你就不需要这些额外的帮助了。 OK， 好，那上述呢是我今天骑完，我觉得简单来说，如果你是一个，其实我不太喜欢用性别去做一个直接区分，这个待后面再讲。你希望有一个坐高比较低一点的车款，你希望它的加速是有力的，然后有一些比较不一样比较特别的配备，那或许它可以，但我必须提醒你，其实以它的售价量，现在车子普遍变贵没有错，但是如果你要买到它的特色配备都有，你必须花95,980元才有，而且因为官方会告诉你说我现在你还可以额外加装 TCS 哦，你只要线上开通就好，跟 DLC 的概念是一样的，就额外开通 TCS， 你也可以有这个远端遥控的功能 LT， 哇很棒，你人在家里朋友要到你的车旁边，你按一下它就可以发动接它骑或是开车厢，这些都很棒，但也都要额外付费加钱。也就是说这一款全新 Gogoro D-Line， 如果你要尽情去享受它，你要感受到这个发表会上他们强调的感觉好好，你要花超过100,000哦，那这个部分值不值得就看个人了。他确实走出了一条新的路，但这个也是接下来我要讲的。这一次发表会之后，我感觉我看到了一些，理解了一些过去我对 Gogoro 的疑惑或是觉得怪怪的地方。首先第一个，其实 Gogoro 非常之聪明，他们的所有发表会历届以来都很喜欢提数字，他会告诉你截至目前为止已经有多少人用了我们的换电系统，我们所行驶的里程，用 Gogoro 电池行驶的里程可以绕地球几圈，很棒很棒，如何如何。这次也特别跟你讲，台湾的摩托车哦，这个人均拥有摩托车比例是全世界最高的，哇很棒。然后再一对比发现，哇，油车部分男生拥有的机车比女生多，但是在电车部分女生是比较愿意尝试电车的，平均下来有更多的女性车主，所以他们推出了这台专为女生打造的车款，但是他给你的价钱是非常高的。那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回推回去就是，
因为电动车在推出的时候，我相信大家很多人都有兴趣，可是有时候对比之后我们会担心花太多的钱，可是我相信很多女生她希望拥有就是一个比较安静的车，不要那么多的震动，而且她觉得骑起来是好玩的。甚至我有一些在做电车改装的朋友，他告诉我，相较于油车的改装来讲，确实更多女生愿意去改装她的车，因为她希望自己的车看起来更可爱更好用。所以电车有很多的女性车主是愿意改车的，也就是说 GoGo 告诉我们这么多，就是要提醒我们，只要车子做得好，符合她的需求，贵一点点女生是愿意买单的， OK。 所以她定了这样的价钱。但我觉得让我不舒服的是，为什么说她很聪明，在介绍的时候其实我有被感动，一方面他们的故事蛮感人的哦，最后产品 PM 还就是说就有点哽咽的时候，我们终于达成了，很棒哦，我当下我也觉得很好。可是后来我发现他所介绍的抗菌把手啦，这个护垫啊，甚至这个铝合金支架啊，他明明就是标准版的，但是他现场所公布出来的价钱是 Basic 版本，之间有6000块的落差，我觉得这就很不好。就是其实你对比很多产品都是，包含其他品牌的油车也好，电动车也好，甚至是3C 产品都是。当我今天全部讲完之后，我会告诉你这些配备都很棒，但是这是我的这个版本才有的，它要多少钱？那如果你想要这些的话，我比较平价的版本是多少钱？但没有 ，GoGo 它就丢了一个补助价格给你。甚至我今天在分享这则新闻之前，我也特别去查他们寄给我的新闻稿，里面从头到尾就只有6万多块的补助后的价钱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这么喜欢提数字，你开场的时候每次开场，好像很享受数学的世界一样哦，一直讲，不断的讲数字，告诉我们 GoGo 有多厉害，但你连最基本的价钱都不愿意讲清楚，而且不是讲补助后的价钱哦，因为我知道很多时候其实，有些车厂他们也会做这种就是比较只公布补助后价钱的动作，没错。可是你明明有两个版本，为什么你只公布一个呢？我觉得这很奇怪，不能理解。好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。其实我觉得有时候有一些东西，有一些元素，GoGo 很擅长讲故事，我有时候也会被他们感动到，对。但是这一次，我觉得在讲为女性设计的时候，我总觉得有一点不对，因为他们说了，过去没有人专门为女生打造车辆，我觉得这个讲的有点太过分了。你可以说别人做不好，你做的比较好，我觉得这绝对 OK， 因为大家都会说自己的产品是最好的嘛，所有车厂都一样。但你不能说没有人做，人家明明有做。而且后面我觉得有点太矫情了哦，这工程师说啊，那男生工程师说不知道我们女生要什么，我们做这个缓冲护垫还叫他们来那个放在地上，来男生跪下来试试看，那种感觉很开玩笑，很有趣的小故事。但如果今天性别调换的话，劳动部绝对会去找你们麻烦的，这超性别歧视的。那当然，这是我知道这是行销，这是故事的一环，但就是我觉得整个看下来，这台车它有它的优势，有它的特点所在。但是如果你在一些行销的宣传上，你去加了太多的故事，太渲染，那其实就是品牌扣分，就觉得哎，好 gay bye 啊，有点讨厌。这个部分是这一次在看完这个全新 GoGo 的迪赖之后，我对于 GoGo 的这个品牌一些新的想法。但是整体而言，我觉得它确实做了一些新的突破，有一些不同的想法。但另外分享一个，他们没有特别去讲，他们特别强调。729mm 啊，72.9公分，超低做高。我看到的时候有吓一跳，哇，这个真的很低耶，比 Viva 还要低耶。但坐上发现，怎么还是特别高？好，因为它就是双电池的模组。那这个也是我觉得接下来 GoGo 要去克服的。它其实现在已经往一个正确方向在前进了，就是我的平台共用的情况之下，我需要什么我就把它加上去，让每一台车都变得更有特色。做得好的话，这是一个很棒的方向。但如果做不好的话，就是变成网友所说的换汤不换药，就觉得鸡肋哦。你搞这个护垫到底是真有需求，还是为了改而改？不知道。但是如果 GoGo 能够把握住的话，我觉得它还是有能力去让现在的电动车是变得更有趣、更多元一点啊。但是要怎么做，包含故事要怎么说，这个就回到 GoGo 身上了。OK， 总之呢，全新 GoGo Delight 它有配备很丰富、很特别的。标准版以及我们到现在都没有看到车，说真的很妙，到现在连现场他们都没有让我看到 Basic 版本，但我知道有一台 Basic 的，然后大部分人看到说6万多块也是这个版本，这真的很妙。总之呢，有这样的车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到店面去看看，目前都有展示，也可以做实际的试驾。那之后如果大家有想看更多车界的新闻啦、试驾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。我是三，谢谢今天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